生活就是扛着痛苦的我穿行世间。这两天看到三联生活周刊报道的一个新闻，心里不好受。北京48岁的导游龚贺因连续高温暴晒，倒下后再也没有醒来。龚贺倒下的那天，北京气温直逼36度，送到医院时，他的体温达到了42度，超过了人体所能承受的极限。大家都能感受到，今年夏天普遍高温，北京更是数次打破高温记录。出事前一晚，龚贺向同行吐槽，这么热的天给再高的薪酬都不想干。话虽如此，可不赚钱能行吗？他有个患有阿尔茨海默病的母亲，住在养老院里，每个月需要6000块钱的费用。父亲已经80岁高龄，有高血压和胃溃疡，需要长期吃药。两个老人每天都要花钱，可他已经3年没什么收入了。疫情爆发后，旅游业被按下暂定键，大部分时间他都赋闲在家，偶尔接点散活。他不是没有尝试过自救，他去河南考察过一次性碗筷工厂，想过投资租赁充电宝，最后都不了了之。2021年，他开始拍抖音做探店博主，账号却一直没做起来。他又和朋友合资开了个糖果档口，生意一直不是很好，连租金都赚不回来。那段时间，每天银行卡里的钱只出不进，所以旅游业恢复以后，他又开始马不停蹄的工作。即便顶着36度的高温，他嘴上发着牢骚，身体也没停下来过。有段话说的特别扎心，人到中年不敢倒下，因为背后有孩子；不敢逃避，因为前面有父母；不敢生病，因为没有人照顾；不敢偷懒，因为没有人给钱。中年人就像蜗牛一样，背着重重的壳，里面装着家庭和事业，外面迎着暴雨和狂风。即使前面是刀山火海，荆棘遍地，你也必须含着泪往前走，因为无路可退。当户口本主页上写上你名字的那一刻，你就再没有停下的权利。中年人的生活没有谁是容易的。现代快报报道过一则新闻，南京56岁的网约车司机刘师傅在载客途中突然把车停在了路边，等到乘客察觉不对劲时，人已经没了呼吸。家人在整理遗物时发现了一个账本，上面详细记录了每天的收支。刘师傅的儿子回忆说，父亲每天早晨7点出车，晚上11点才回到家。从执政上岗到不幸猝死160天的时间里，刘师傅每天工作长达13-14个小时。家人也曾劝过他不要这么拼，刘师傅心里想的是，2个孩子大了，家里处处都是用钱的地方，趁着自己还能动弹，多赚一点是一点。张爱玲在《半生缘》里写道，中年不易，但你只能一步步走过去，不能停，也不能回头。孩子的学费、生活费、房贷车贷、家庭各种开销，账单每天像雪花一样飘落下来，你只能不停向前奔跑，容不得喊累。为了生活奔波的刘师傅不过是万千中年人的缩影。我见过52岁的出租车司机，每天清晨6点出车，次日凌晨2点才收车，每天20个小时他都是在车上度过。饭点时路过餐店，匆忙扒上几口饭，全年无休，谁也不知道这样的日子他过了多久。我见过炎炎烈日下，一个中年男人坐在装满水泥的车上，皮肤被晒得黝黑，豆粒大的汗水不停从额头滚落下来，他不停擦汗的样子让人心酸。他干着最重的体力活，换取1点微薄的收入，只能勉强维持生计。我见过生病了也不敢耽误上班，左手拿着吊瓶，右手握着车把骑车的男子，他的车子摇摇晃晃，一不留神就会被旁边疾驰而过的汽车撞飞。他不知道危险吗？不知道生病了在家休息吗？不是他把自己看得不重要，而是因为工作对他更重要。米兰昆德拉在不朽里写，生活就是扛着痛苦的我穿行世间。人到中年，背负着的是一家老小的吃喝拉撒，忍受着的是失眠、心悸、耳鸣和焦躁不安。作为普通人，到了一个负责任的年纪，真的是不敢生病，不敢喊累，也不敢停下。基米在漫画中描述过这样一个场景，小孩子闭上眼睛，看见花，看见梦，看见希望。
大人闭上眼睛，要么倒头就睡，要么彻夜难眠。一位作家曾收到过一封匿名来信，写信的是一个35岁的男人。这个男人生活在4、5线小县城，工资不高，好在父母健康，家庭和睦，生活没有太大压力。不幸的是，有次他去医院检查身体，意外查出癌症，他不敢告诉家人，独自开始治疗。有一天，妻子突然问他，你怎么最近老是掉头发？他不知该如何回答，用开玩笑的口吻说，因为我聪明决定。说完，立马冲到卫生间，反锁上门，独自坐在马桶上放低声音哭泣。每天他还是照旧出门上班，回到家逗孩子老婆开心，每周去探望一次父母。他想等有一天自己不在了，可以给妻儿和父母多留点钱。这个世界每个人都想寻求安全感，却没有人能给中年人安全感。湖南长沙有一位名叫周万喜的外卖骑手，50岁出头，一头白发，看上去比实际年龄苍老不少。他是累的，送外卖的人太多，导致单子很少。为了赚更多的钱，他只能延长工作时间。他每天坚持跑12个小时以上，凌晨3、4点到家，睡一觉起来再接着去送。生病了，他会少跑几个小时，但从来没有因此休息过一整天。周万喜有严重的腰椎间盘突出，每次上楼的时候，身体里就会传来一阵阵疼痛感。他也想停下来，可现实不允许他这么做。爬的时候腰椎一痛，腿也痛。有时候想，哎呀，我不跑了，跑不动了。但又一想，如果我不跑，没经济来源，老婆儿子怎么办？还有老爸。这么一想，还是坚持下来了。他的妻子在一家餐馆当洗碗工，收入很低，儿子因为种种原因没有工作，还有一个80多岁的老父亲需要照顾。一家人的生活重担全压在了周万喜的肩上，他除了像陀螺一样努力的不停转，真是别无他法。中年人被称为三明治一代，他们上有老下有小，工作家庭中都是顶梁柱，花费越来越多，积蓄越来越少，身体越来越差，压力越来越大。他们需要拼命长成参天大树，庇护树下所爱之人，拼了命跑快一点，跑远一点，宁愿自己受点委屈，也不愿把苦分给所爱之人。奥地利诗人里尔克有句名言，生活哪有什么胜利，挺住意味着一切生活就是一步难，一步架。无论境况多糟糕，只要你不认怂，生活就撂不倒你。你要相信，穿过长长的黑暗走廊，光亮就在前方。点个赞吧，与朋友们共勉。